未经治疗的睡能呼吸暂停症正在一点点偷走你的寿命。每天晚上，你可能停止呼吸几百次，而你完全不知道。大脑为了救你，不断把你从深度睡眠里拉出来，你永远进不了真正修复身体的阶段。久而久之，心脏开始受损，记忆力下降，情绪崩溃，打呼噜很响，睡醒还是累，白天脑子转不动。别觉得这是正常的，